今晚只吃2条虎皮辣椒。哦，光吃辣椒怎么行啊？吃肉。我不吃，我在慎重管理呢。你们年轻人呀，把心情管理好了，已经很不容易了。来吃吧。哎呀，你们别再捣乱了。好软烂呀！喝点汤，慢慢吃。哇，雪梨银耳汤，红烧肉配菜饭。毛毛想看你走猫步。微笑，微笑出来。哎呀，你们别再捣乱了！大虾仁。吃葱吗？我不吃啊。吃完把针剪掉。来，我亲一口。我甩你了。最后一口辣椒。哎，你的虾仁怎么掉了？哎呀，我可太不小心了。